那今天呢，一开始我们先来跟各位介绍一下几个网站哦。那第一个网站呢，就是 Blender 的官网哦。那各位可能有上去下载过 Blender 的版本，但是呢，其实它官网里面还有很多东西我之前没有跟各位讲哦。像譬如说它官网里面一进来之后像它这里有 Feature Gallery 那有。很多很多，其实只要是 Blender 的讯息，通常它会从这边一直连进去。关于新闻啊，它的公告啊，然后下载啊，还有教育类的那社群还有开发，这是开发者那所以我们不是开发者，我们只是使用者而已。所以通常我们会看的是教育和 help，还有社群那我们看这边教育 Help 进去之后，它有一个 Wiki User Menu 那这个其实是 Blender 蛮重要的一个资源哦。不过因为它改版很快，所以呢，它的 Menu 2.6版哦，一直还不是很完整那有时候你必须要退回到2.4版去看那这个如果你有什么样子的地方不会的话，其实你来这边找往往可以找到，比较相关而且重要的资讯所以这个是它的 user menu 使用手册。好，那它是用 wiki 写的。那接下来呢，它有一些像文件啊或影片啊那这边都有一些简介，像 Blender Quick Start 那这个应该是最短的一份快速文件，让你可以很快的学怎么样子建立那它告诉你说 Wiki 的 tutorial 那 Getting Start tutorial 那就可以进去看那这里就有很多比如说告诉你怎么开始那告诉你。怎么样做一个气球怎么样做一个这种城堡那这里怎么样子做一个隧道然后山啊、地形啊，做一棵很像真的树做一个人头这些或材质这是根据这边是跟材质有关的东西做一个眼球那这边是跟动画有关的东西做一个。怪手，OK，好，那这边就关节骨架的部分了。那这部分我们都会讲但是是期中考之后，我们期中考之前只讲静态的部分，不讲动态的部分。好，那像这做头发做我们不会讲到每一个都讲，我们不会讲那么细我们只讲比较基础的部分。那所以这里像。布料这个就比较进阶的那水水是不容易做，但是其实也没有很难但是要做得很精致是要美感很好的人那在这边看怎么样子做简单的游戏角色那怎么样子做环境的模拟那这些怎么样子做 compositing，这是那个。后置的时候做的比较细致的那个调整。那这些是 Blender 的 Education and Help，那你可以从这里就可以看得到。Lens 大挂掉了，好，没关系。所以各位现在广播是不是看不到了？广播还看得到吗？应该看不到了。卡住了，对，他刚刚有挂掉一下，所以我猜，还可以再起来，那再试一次好，那如果再挂掉的话，就不要再试了。好，接下来是他的社群community，那这个是 Blender 的官方网站的社群那他这边有各种语言的那中文版的社群。OK，中文版的社群有 Blender CN，这个是中国大陆的一个 Blender 的社群网站
那它如果你要找中文的 Blender 相关资讯的话，这个社群网站是比台湾的多很多了啊，所以各位也可以上这个 Blender CN 去看看啊，那它的资讯会比我们台湾的 Blender 资讯多。好，那另外一个是这个是语言哈，各种语言的版本。那接下来呢，你可以看到这个各个国家的版本都有啊。好，那这是社群，然后呢，还有像 artist 啊，他介绍 Blender 用使用 Blender 的艺术家哈，那有哪些人？这是有关 Blender 的 官方网站的部分。好，那这部分就先看到这里啊。那接下来我要给各位看的一个东西是我觉得这一个非常非常棒的网站叫做 Blender Guru。 那Blender Guru 是一Andrew Price 这一个人所创的一个网站。那其实各位有上礼拜有看过他的影片，就是那个陨石有没有星际陨石的那个影片，其实就是他做的。那他不止那个影片哦，他影片非常非常多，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可以稍微再看看个一两个。好，那我们来找一下好了，看一下哪一个好。那，我来找一下。上礼拜我们看的是这个陨石，那 ，OK， 好，那这礼拜呢，我们就看一下这个比较。这个比较有趣一点 ，Frame。OK， 这一个片子我们来看一下。好，我切到 Vimeo 去。好，那这个呢是Andrew Price 所做的火焰喷射枪啊。那我们来看一下。稍等。